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建辉女士嘅生平。接续上一集嘅表列，任建辉与罗艳卿合演的电影《还有三十一风尘侠女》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林娇合演。32步步高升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陈锦棠、任冰儿合演。33王姑爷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李海泉合演。34汉宫秋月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35游龙情侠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36傻侠勤王，1961年。37一命难填九命冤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陈锦棠合演。38金兰花上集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靓次伯、谭善红合演。39金兰花下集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靓次伯、谭善红合演。40怪侠金丝猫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41侠女恩仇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石坚合演。42挖木宝山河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合演。43台桥姑爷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任冰儿合演。44狄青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石燕子、任冰儿合演。45汉宫英烈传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46芙蓉帐暖度春宵，1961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、任冰儿合演。47探花夫婿状元妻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48富贵荣华第一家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49狄青五虎平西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任冰儿合演。50龙虎恩仇龙凤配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51斩柴仔蜂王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靓次伯、半日安合演。52百行孝为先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53三告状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李香琴合演。54鬼侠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任冰儿合演。55春满帝王家，1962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罗剑郎、麦炳荣合演。56大侠金葫芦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任冰儿、郑君绵合演。57天降福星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任冰儿合演。58雌雄双剑侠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合演。59南北鸳鸯侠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梁醒波合演。60金锁匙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罗艳卿、半日安、刘克宣合演。61烽火恩仇16年，1963年。任建辉、
罗艳卿、陈宝珠、靓次百合演。各位关于任者、任剑辉的生平，同埋佢唱过的曲目、拍过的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讲述任者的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，请记得揿埋订阅旁边个啷啷，咁我哋每次出片 ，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